宁静的气氛，和第一册那种就是很就是写白的，就是很裸露的那一种血腥，是完全不一样的，然后第二册里面也很多是关于人道主义的那种就是关怀，然后人性的温暖，然后这是他画了当时的那个漫画家，就尤其政治漫画，因为这个时候在战争，所以其实漫画是当时就是在宣导那个就是反日那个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媒介，还有就是版画那他第二册其实完全体现的是一个不侵犯和撤退的那个就是佛教理念那个你可以看到，这是我们刚前面讲的第一册的就是很强烈的对比，然后比较血腥，然后其实它的就是它的那个标题其实是非常强而有力这是另外一个刑场你看厨房就变成刑场所以你就会觉得那时候刚看的时候都会觉得好像比如说开关那个你也不敢去吃那些罐头食物然后这也是第一册残废的美你看平常可能我们就是摆在花盆上面的花你看他也觉得其实这也是一个很残忍的一个动作，残废的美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时候他其实真的相当多的作品就是表现得非常的直白血腥嘛这个你看这个是他探讨嘛，我很喜欢这个是你如果不细看，这里其实是一个女人画的那种你看那个脸都是臭臭的这样就是快死了嘛，对不对然后这个是他后期的作品那个就是其实他后来也画了很多这种就是水墨色色，他前面是属于比较多的那种，就是只是水墨画而已。他后来很多这种就是水墨色色，那个这当然其实跟1940年他们那时候整个中国在逃难然后他们开始就是撤退到大后方嘛，就西北那边去，有很大的关系。因为在那个之前，其实很多的画家都是包括像那个傅抱石。他们很多画家其实就是在画室里面作画，那当时因为逃难就是卢沟桥事变以后，其实开始很多画家都要逃难到那个西部去，然后他们开始看到中国的大山大水，丰子恺也是，他就开始看到中国的大山大水，然后他的画才开始出现颜色，他就开始画一些山水画，所以其实丰子恺也画山水画，那就是主要在1930年后半年开始。那主要就是跟当时我们讲艺术社会学，这就跟当时的那个整个中国的政治社会是有一定的关系的那你可以看到说这边他所画的风云变幻其实你可以看到很多的风格是也跟前面相呼应那这件事就是我们讲说他在第二册开始就是有相当大不同的它不再出现那种比较血腥残暴的那种画面它更多的是比较那种就是你看就是人道主义，然后那种温暖的画面它这里就是第二册就是强父其子你可以看到就是说非常的可爱就是说其实一样，它其实都在讲说其实人和动物很多的那种相似性所以其实当然它背后其实也就是要强调那个就是爱护动物不要杀生的那种一个理念那这个是方长不择，当然也是要告诉小朋友不要去就是攀折花木所以它里面就是很多这样子的一个就是我们跟前面完全不一样那种残废的你可以看到它所凸显出来的那种就是佛学观念、人道主义观。如果不讲人道佛学，你就其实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人道主义的一个观念。然后他在第二册里面，殷行就是他自己了因为他后来他也是一个居士然后他取殷行这个名字主要就是希望自己跟婴儿一样行为然后就是纯真无邪那这是让你们看，就是跟同一个时期的其他的漫画家他们所画出来的这种，就是去揭露日军的残暴其实这个时候大部分的漫画是这样子大部分漫画，
因为那时候其实日军都已经就是你看就是多条式的南京大屠杀，这很明显是在讲南京大屠杀，哦，然后所以当时其实反而丰子恺受到他的老师还有马一浮的影响，他走了一条非常另类的那种就是反战的那个思想，然后透过故事的画集，所以其实当然他当时那样子的第二册出来也有受到一些批评，因为觉得说没有办法去反映当时其实中国需要起来对抗日本，日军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不过当然因为受到受到那个弘一法师还有那个马一浮的关心，他们觉得其实人真正的是要从心里面去教导。好，就是这里就是说，丰子恺在第二册所流露的思想，就是受到弘一法师和那个就是马一浮的影响嘛。那因为弘一在1928年8月21号给李元吉的一封信就写道，他说将来编第2集的时候，以多用优美柔和之作，及和于物生正面之意者。至于残酷之作，就是你看，就是选2、3、4幅就不需要再多画，因为第1册几乎看到的都是残酷的，那马一浮也给丰子恺的信里面也写到，余意此后撰述，勿忘尽力发挥非教理学，为世界人道有一线生机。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说这2个老师对他的那个影响。那基本上第3册到后面第6册题材很多是相同的，我觉得其实是最有原创性的，然后艺术成就最高的其实是前面2册那个就在1942年的时候，其实那个弘一法师没有等到6册完成，包括丰子恺自己都没有等到6册完成，那个就是1942年的时候。那个弘一法师就在那个泉州，那个就是他就圆寂，其实应该有圆寂了然后那涅槃就是涅槃端详然后因为我是赵少明然后那个那他1942年就是圆寂嘛那这是第3册，第3册是在什么时候、什么情况之下，就是完成的我们刚刚讲，其实第2册的时候，那时候战争嘛，那第3册这个时候大概照理说应该就是1949、1950了嘛，因为第2册是1940嘛那第3册应该是就是1949的时候那个就是那时候就是中日战争。就是2次战争，应该中日战争中日战争结束以后，那丰子恺他那时候就到泉州就是他的老师事己处想要去就是去看一看然后他就去，然后一到那边的时候他当然就到那边，然后就跟那个寺院的和尚说他想要来看看他老师圆寂的地方这样，然后当然他们那个就是庙里那个就是僧人当然就很欢迎。然后去的时候，他们就把当时就是弘一法师和那个李叔同，弘一法师和那个丰子恺的通信就给那个丰子恺看。丰子恺看到自己写的这个世受所许，定当尊主，你知道他吓一跳，因为他根本忘记了这件事情了因为你这样想想，他当时是整个战乱嘛然后。那个，因为他们其实当时都在逃难的那个丰子恺有一篇文章叫《艺术的逃难》然后其实就是在讲当时他们整个在那个战乱的时候逃难的一个过程然后那个他那时候看到他自己写世受所许定当尊主的时候，整个吓一跳，因为他完全忘记这件事。他后来就马上就是到那个，他后来就到厦门，然后租了一间房子然后就在那边闭门3个月，就把它画出来了然后。你要想想画出来多少幅，对不对？70幅，对不对？3个月70幅，我们等一下来看看那个70幅那后来就是交给那个人打错对不起，大法文书局的那个就是居士印，所以在1950年的时候把它印出来了。这就是第3册。你有没有觉得
品质差很多，好，对啊，就是说，所以我刚刚讲说，其实是前面两侧的艺术成就比较高，好，那这边你看他是在3个月内，就是匆匆忙忙的，就是把它给就是做完了，好，然后你可以看到他的字，事实上也是就是我是觉得也不怎么样，好，然后就是你可以看到说那个艺术成就真的是差很多，好，那这因为等于是说他在一个非常就是匆忙短促的一个时间把它完成的，好，这是1955年，然后当时他请叶公绰啊帮他那个就是评写，好，你看看这让你做对比，这是第一册，好，然后你可以无论是就画的品质或者就字来讲。我个人是觉得第一、第二册，啊，你可以看到那是静下来，啊，那个心，然后而且他是真正去观察，然后就是说那个周遭的那个要发心这样子，啊，所创作，啊，这是第4册，第4册在1964年的时候，啊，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就是因为丰子恺其实很多的。灵感 idea 都没了哈，然后就是所以它这个其实后面几册哈4、5、6，它基本上很多就是比如说就是会看到像在重复之前的一些话题，要不然就是从那个一些古代的一些那个就是典故里面啊去把它就去找资料哈，那所以那个它的那个我觉得原创性相对来讲就。就是差很多，这是在1964年的时候，啊，那个出版的第四集。那你可以看到，这是第5集。为什么1965年啊？1965年第5集，那个第5集，它在那个就是因为你问，这个时候其实已经快要文化大革命了，好，所以那时候其实就是像这个啊，还有那个朱佑樘。在佛教界的好地位，其实就跟那个丰子恺讲啊，就跟丰子恺讲一大段话。因为这个时候其实因为已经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那这个时候快要那个就是文化大革命1966年的开始，所以其实这个时候他不太，就是说基本上已经不太鼓励这种就是佛教的宣传。所以那个就是当时哈，就是他的朋友，就佛教界的朋友，就叫他赶快画啊。然后因为时局不太一样哈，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个就是在1965年的时候，他就那时候就赶快就是把第5集给完成啊。那这一件哈是那个你看接吻哈，那其实这样子的题材，它早期。也常常画，啊，所以我说他其实后来就是我觉得很多的灵感可能都已经就是我觉得就真的是薄弱很多了，啊，其实他最早这件还不是最早的啊，然后你是找不到那个，就是他最早的其实就只是简笔画，就只是水墨的简笔，是没有色，啊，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说他早期的画作啊就是这样子非常简单，但是。后来他其实一直在重复使用，啊，就是这些早期的一些题材啦，哈，然后，所以那个我说他其实我个人是觉得前面的2册啊，就是那个就艺术成就来讲是比较高，但是就佛教的成就来讲，其实6册是一样的高，尤其，啊，你看这是第6册，第6册啊，这是普世孝子。这是我跟你讲，其实第6册它是暗中完成，暗中完成，因为其实就是从后来的一些那个就是丰子恺还有他朋友的一些书信里面，还有一些回忆录里面哈，其实是可以知道，这个时候文化大革命已经开始，1966到1977嘛，文化大革命，其实丰子恺都是利用晚上偷偷在画，你要知道。他是冒着生命危险在画，就是为了要完成对他老师的事，好，然后所以他当时其实是真的是冒着生命危险，因为那个就是因为他觉得说他必须要
就是完成他对他老师的这个承诺啊。其实你可以看到哈，就是说那个这其实你看这个，我不知道你们大家觉得就是画的好不好？我是觉得就是他就是在就是可能在结果上面哈，其实并不是很好啊。所以其实他的是简笔画那种小笔画哦比较好，但是不过就是说可能在那个因为到后面其实我觉得可能一个人年纪也大了，然后你在很多的那个比例上面也都变弱了。你可以看到，其实他也没有活到他老师100岁，啊，他1973年就是冒着生命危险完成，然后2年以后就去世了他其实他在文化大对他2年以后就去世了他那时候完成的时候是偷偷的交给他最小的儿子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那个也不是只有他跟那个就是疯子都有他跟弘一法师的承诺，你可以看到是当时多少人去，我觉得这种一种护法然后就是同心协力要把这些那个就是把它给出版。那他小儿子就是冒着生命危险把它藏起来然后一直到就是文化大革命结束以后，那时候新加坡的一个广洽法师，因为广洽法师跟他们的关系非常好，那时候广洽法师后来就在文革结束以后，他就到上海去然后那时候他们就把原稿交给那个广洽法师，那后来广洽法师就把那个原稿在1979年的时候6册就同时在香港出版那这就是我们今天就是所看到的那个就是顾生画集的全6册的这个那个出版的一个过程那我刚刚讲其实在第1、第2册有很多就是具有相当创意的一些作品然后那到后面4册就是其实很多是依赖那个历史故事，还有奇闻异事他那时候其实就是没有完全靠他一个人事实上也是就是完全靠他一个人，事实上也是有一些就是困难度。其实弘一法师在世的时候，其实就已经知道这样子的一个困境。你看，在1941年在给那个就是夏米尊和李元敬的信里面，弘一法师他就曾经写过他说顾生画集正序编就是这两个那个留步之后，或能契合随机那封居士有序会3、4、5、6编这样是弘院然后那个我之前打错那个那朽人老病日增，因为其实1942年的时候弘一法师就圆寂了然后所以你看他说之前就封居士就封子恺嘛，他就有讲写信来跟他讲，作画不是最困难的地方，最困难的是在就是那个题材因为你要像之前其实就是很有创意的题材，他觉得他可能就是那个 idea 越来越少了然后那他那时候其实他就告诉夏米尊还有那个李元敬，就是希望他们就是在当时佛学半月刊还有觉有情这一些杂志当时佛教界其实很多这样子的就是那种杂志，他就希望在上面刊登广告广征画成，希望大家就是提供一些画。你看他在这里讲，他说他的赠品就是朽人所写的那个中堂对应该是对为丑角。所以我刚前面有讲，就是说其实弘一他在那个就是出家以后，他放弃所有的艺术，但是他就是书法还有就是他其实就是为了书法传佛法那当时他其实也用这样子的一个，因为他自己也知道他其实的那个他的字应该是还蛮有价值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说作为丑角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其实就是在弘一还在的时候其实就是他已经长思枯竭了就是
很难再看到，就是说这样子，就是像第一、第二册，好，那么的就是你可以看到很有创意的这样子的一个题材，好，那这一件那个其实我这边很多你们看到的图片，大部分是我在那个就是他家所拍的，因为基本上他有收大概全部就是他父亲的。还有一个人其实是那个也是丰子恺的那个，就是他的那个就是护者那个他那时候是就是在同乡丰子恺故乡那个就是丰子恺纪念馆的馆长吴浩然先生，他也收非常多，就是当时的版本，因为早期这些版本都非常便宜就是这些书根本没有人收的那也是这10年来吧，那个这些都被炒作你可以看到当时其实这个庄镇都是属于那个已经是西式的庄镇然后就是所以你看看就是顾生画集全6册然后就是我们一开始讲的一共450幅嘛从策划到全部完成一共46年那个其实在这个中间除了说我们看到就是比如说护生画集、续护生画集、护生画3集在这中间其实他们佛教界也常常会就是把一些画再拿起来就是可能就拼就是再把它组成那个就是一本，然后你看像这个就是护生画集正序合开有各种不同的版本然后那个就是在市面上做这样子的那个流通其实我刚刚你看这个版本还有一个是纯文学的，台北其实因为那个中国就是因为在那个文化大革命之后，其实他们相关的这种佛教的书籍实际上是比较少那个其实台北就是纯文学出版社在1981年的时候，他们的封面一模一样然后其实就出了那个就是护生画集6册就全部都出了那谁是读者谁是这个就是护生画集的读者也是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重点其实这个是它里面第1册的局部了然后它这里其实有一个那个标题是我的儿问号，这个我的儿子不见我的儿这边当然给你们看那个就是他细部的然后好，那谁是读者弘一他们希望护生画集的读者是什么样子的人这也可以从就是他给丰子恺的信里面大概把它因为这一段很重要这一段很重要你看他在就是1928年，他那时候写给丰子恺的信，他说：“朽人之意，以为此书须多注重于未信佛教之新学家。”所以其实他要传播的是那些还没有信佛教的人，然后而且是新学，就是说其实是一些知识分子，然后所以你看他说推广赠送故表纸装订，表纸就是封面就是我们讲的封面设计，封面。故表纸装订，须集新颖景目并就是阅者一见表纸就知道这是新式的艺术品所以你可以看到他的观念非常的前卫，他要让人家觉得说这个是一个新，就是说是一个武士以后的那个新的一个那个就是艺术品，而不是成就式的那种劝善图画的那种表纸这样子，和以前的佛就是我们常看到一些佛画这样子消失，所以你看这一点是很重要，就是说它其实是要创造出一个完全不同于传统佛教绘画的那个作品然后你看彼等仅见护生画集的签条或做寻常佛书同事，他就不会再看那个。他如果看到就是一般，我不晓得你们今天到很多的寺庙里面，它其实很多佛书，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去哪里看。有点
类似的观念啦，哈。那当然，那个这些印刷品都是很后面的哈，然后，所以你看他说故表纸与装订如果能够非常的新颖，然后美观夺目哈，那就可以为这个书的内容增色光彩不少，而且可以引起阅者要去就是欢喜的心。这就是我前面讲，其实这个跟他在为什么我要先讲前面，他在东京美术学校，然后学习，好，然后受到藤岛武二他们影响，然后就是有做封面设计，有做杂志，甚至后来就是办报，好，然后这都跟前面的那样子的一个经历是有关的。那他这样子的学习，就是把那个就是那种封面设计、商业设计的那种观念，好，就是带到用来宣传佛学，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其实是非常强调书籍装帧还有封面设计的重要，好，希望透过这些新颖的设计，然后来注重啊，就是说，所以它一般的那个就是佛画是不一样的，好，然后这边再把它。你看哈，在书籍装帧方面，弘一大师他给了许多当时非常先进，就是那些就是给了非常多先进的指导啊。所以虽然他已经出家了，哈，但是你可以看到，其实就是他对艺术界的影响其实还是在的。当然，主要后来我们讲说，其实大部分就是推崇他们在佛教界哈。但我们可以从顾生画集的这些编会里面可以看到，他当时就是其实他着力也很深。他就说，你看画集虽应用中国纸印但表纸就是我讲那个封面嘛，表纸仍不妨用西洋风的图案画。图案画就是我们今天讲的那种就是设计，好，所以他是非常重视那个封面设计，好，这也回应到我们前面讲，其实就是因为它可以吸引，如果是在商务印书馆或中华书局，他们可能吸引很多人去买，好，然后他就说以2色或3色，他很那个细节的讲。至于用线，越早期是线装书嘛。至于用线穿搭，你用日本式，好，那这样子的方式哈，然后用线索结牛者以中国佛经的传统，你一直在看到他一直想要突破传统，他不用传统的那种佛经的那个方式来，然后他要让人家觉得其实佛教也那个就是佛画也是可以很现代的，好，这是其实就是李叔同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好，那关于那个就是现代装帧那个书籍装帧那个就是它也是1919年，就是5·4运动以后，民国8年开始以后的一个产物。其实当时包括李叔同还有鲁迅他们其实是就是觉得就是这种线装书事实上也是传播美学很重要的一个方式。一直打岔，好，那么其实真正的书籍装帧，它是包括整个就是立体结构的但是我们这边一般讲的大概就是不包括书背。我们刚前面看到那个煮酒梦的那个，其实就是包括那个书背书籍的一些设计。好，那我们这边其实就是今天就单纯封面设计来讲。那我刚刚也讲到说，其实在民国初年那时候，并没有所谓专业的书籍装帧设计家，那时候其实大部分关心新文化运动的就是文人，然后那个也可以从事那个就是书籍设计，好，那时候就是大部分都是西洋画科的那个就是学习西洋画科，所以丰子恺做封面设计，然后李叔同做封面设计。然后李叔同丰子恺的学生钱君桃也做封面设计，还有一个是陈之否，陈之否他后来是花鸟画闻名的，不过陈之否他也做封面设计，然后所以其实民国初年有一些非常就是重要的一些封面设计，这个是我觉得在美术界里面还比较还是没有受到很大重视的一块，然后因为我刚回来的时候，我每次到装帧设计我觉得大家都很陌生，但是其实我知道就是中国大陆这一块，他们因为鲁迅的关系，鲁
鲁迅是推广书籍装帧非常重要的一个先驱，所以他们对书籍装帧的研究还有推广，他们也办了很多书籍装帧设计奖大奖，是国家级的。好，所以他们对书籍装帧这个研究其实已经很久了，但在台湾就是做这方面的就是比较少，因为早期其实都手工书啦，所以它那个其实真的我觉得就是一个艺术品。那现在大陆这方面也炒作很凶，尤其有一些书都已经像比如说像，当然我刚刚拍到的那些大部分都是私人收藏，如果他今天流出去了，其实他在市面上的价格也是很高的。好，那个就是在那个民国初年那时候，鲁迅和李叔同，这两个人在就是书籍装帧和广告设计上面扮演相当重要的一个贡献。这是你可以看到，这就是传统的一个书籍装帧线，就是你可以看到那个版式就是这个样子。好，那这边主要给你们这个，然后线装书就是包角，它是当然就怕折住。好。那一般是这种4眼装订，我们最常见就这种4眼装订，那也有这种，这是实用的，也是在实用的考量功能。那当然就是怕它就是松散掉，所以也有那个6眼装订的。好，那这是传统的线装书的那个方式。可是你可以看到这一件是1有的那个书在上面拍的，这一件。你可以看到，它其实就开始采用西方的那种就是瓶装，开始是在当时其实是非常新的这样子的一个就是装帧模式。然后还有就是画封面，因为传统的那个线装书其实大家知道其实也很漂亮然后就是很素雅。其实鲁迅是非常提倡那样子的素雅美学。那我刚刚讲那个陈知否，他就是第一个留学东京美术学校图案画科，就是设计，这是今天的设计，平面设计那个陈知否，他当时是在那个东方杂志就是帮他们做了非常多的封面设计，那个所以如果在那个就是东方杂志，你会看到就是很多都是他陈知否的作品。那陈知否，你看这一届，当我选这一届是要让大家知道，其实这一年也就是那个。他们当时那个就是埃及图腾卡门那个墓，然后考古发现，然后所以那个时候世界上对埃及的那个就是考古文化甚至艺术也是蔚为风行。你可以看到当时的艺术家怎么样子的，就是和世界扣合，然后把那个就是世界上最新的一些，其实他没有去过埃及，所以他可以透过一些报章杂志，然后把当时的比如说他看到的一些埃及的绘画风格。画在封面，然后让就是一般市井小民可以看到，什么是埃及艺术这样子，所以你可以看到当时那个就是他们当时所扮演的角色和今天的设计，我觉得那个是截然不同的。他们有很重要的那个就是在传播新知的一个那个使命，那这个是当然这是复刻版嘛，这个是那个鲁迅，刚讲。其实鲁迅他那时候其实是大量的传播那个版画，他在推广版画。那你可以看到他这边用的就是日式的装帧，用的是日式的装帧，然后所以他就是里面他说那个，他们当时就是想要这个，可是他这个是线装，其实本来线装书应该是这个，我会给你看这一件，这一件是很典型的这一件是也是那时候鲁迅鲁迅他那时候就是那是他设计的就鲁迅他非常，我刚刚讲他其实就是想要传播一些那个就是线装想要版画然后那他也极力的在推广那个就是书籍装帧。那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故事，那这个你可以看到就是他非常喜欢德国的版画家那个就是凯瑞克勒贝兹的那个德国一个版画家，女性版画家。所以他当时就选这个，那个就是作品然后他就那个里面就是凯瑞克勒贝兹的那个作品我其中在我后来把它打上去，然后你可以看到第一个，他就是用那个就是上面就是6眼的那个6针眼的装订法这当然都已经很多都已经是，但最重要你可以看到它的体签